七周年校庆文娱晚会正式开始。首先，为我们掀开序幕的是二十四节令鼓。当先锋，新花开时切来的风，意味着带来开花应是你丰厚。每年从一月至五月，共有二十四番风。一番来，一种花开；一番吹开梅花，二番吹开山茶，三番吹开雪仙。直到天暖，直到所有的花都开放。风有信，花无误，岁岁如此，永恒相负。花信风，懂得所有植物的梦想，坚守着每朵花之间的约定，带着二十四分耐心，二十四分热忱，一遍又一遍地叫醒了沉睡的花朵。掌声欢迎二十四节令鼓所带来的花信风。OK 啊，刚刚对焦失忆了。啊！飞入进去。
谢。